奥森邦尼在007系列内其实出现过非常多次，从最早期的1964年到最近期的2012年，总共出演了9次 Mr. Bond 的专属用车。奥森邦尼第一次在007登场是1964年的 Goldfinger， 那当时的James Bond 是由 Sean Connery 主演。我不知道现在还有多少人记得 Sean Connery 这名演员。我想现在大家比较熟悉的 Mr. Bond 应该都只剩 Daniel Craig 了吧。总之，个人觉得在007系列内，除了精彩的谍对谍之外，每一台 James Bond 的车子都会比庞女郎多吸引我的目光一些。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像我这样子一样。那看到这里，想必大家都已经知道我们今天的主角是谁了。没有错，就是这一台 DB5。这台 DB5 呢，可以说得上是向1964年电影内的 Austin Martin 经典款致敬。它也重现了一些电影内才会出现的一些附加功能，譬如说换车牌啊，然后轮轴的镰刀啊、机关枪、车内的雷达追踪器，还有最夸张的弹射椅，它里面都有包括在这台车上。那整个作品呢，就是要完整的呈现1964年在电影内所使用过的所有功能。这款 Creative Expert 007James Bond Austin Martin。代码10262啊，总片数来到了1295片，在美国的售价是149.99，这盒其实是2018年的产品哦。不过我也是最近才入手收集，我想在最新的007电影《No Time to Die》前，跟大家分享这盒 DB5， 我想是再适合也不过了。那另外要再提一下，你在这次的007电影当中也可以看得到这台 DB5 的身影哦。所以 Austin Martin 总共出现在007电影系列中多达10次。话说这部会是 Daniel Craig 担任 James Bond 的最后一部007电影，以后你要看到他穿西装跑跳的身影就不会在这个系列内出现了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我是 Derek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